片段，话题在转转，在兜圈。自由，喊口号的口，被讲过的手，行凶者的手。关于自由，有人揭出历史的伤口。89年，北京学生运动，杀了学生，谁是罪魁祸首？是哀伤，还是情仇？爬上坦克，面对炮口，刺刀前的胸口，要命还是要自由？历史悲剧的沉痛，里奥说的沉重，历史真的不幸而沉痛。今年热血满腔，直观冲动，抱着理想敢于牺牲大冲锋。围观的人有新仇旧怨，闹着起哄，要挑战挑衅，这带着长脚步的顽固不化的老翁。史实可以却说，沉痛起哄老翁，这么有诗意。其实可以这样来说的轻松。秃鹰老龙熬手瓜，智龙受哄骂老八，老龙生气打一巴，秃鹰张嘴破口骂。这笑话确实轻松，不过却是隐藏深刻的苦痛，六四的苦痛，血泪的诉控。大家说起国家对人民的伤害，又说起人民对国家的爱。国民对国家一定要爱。就算是盲婚哑嫁的一代，还奢谈真挚热烈的恋爱。对国家的爱，命运的凑合，现实的
无奈。蛮昏雅驾的期待，愚昧荒唐的时代。有人在说荒野兽欲的爱，有人在讲对父亲祖国那崇高伟大的爱，对祖国的爱，对老爸的爱，是老爸就要爱，不管他多坏，没把你杀害，你得感恩流涕，抱着去爱。曾经，老一代有过对祖国崇高无私的热爱，那是凄惨的老一代。他们舍弃在外国的忧差，回到中国建设祖国，责无旁贷。他们爱国，却被国家迫害。他们爱，爱得七惨八败，死去活来。爱着被出卖，爱着被生吞活埋，爱着爱出尸山血海。那是痛苦的一代，真挚的一代，无私奉献的一代。他们爱国，爱的死去活来。那是已经过去的一代又一代。他们热爱毛泽东，为国大冲锋，榨干血肉被利用，一下打进牛鬼洞，喊冤莫白命归空。过去的爱，爱的惨痛；今天的爱，过江龙，身无空。
理想背井当英雄，现代的华侨情趣理想都不少，跑到外国来含着对家乡的爱。说说热爱，有个交代，祖国外国，大老婆小老婆，个个都爱。中国人最博爱，搂抱着洋妞，昧着良心胡扯对老家婆娘的爱，把洋妞当妓女，占尽便宜就抛弃，这是欲望发射的败坏，这不是爱。偷情、滥交、纵欲、欺骗的爱，中国人最不爱。恶霸、黑道口中最有甜蜜的爱，说着爱，把少女欺骗拐卖，无良的坑害。爱比梁维昌的爱，14K 有愤慨，中国人最仇杀迫害，中国人也最博爱。14K 没有爱，他爱国的母亲回去祖国受过的只是无情的伤害。14K 的祖国糟蹋他，把那 14K 出卖。是老八就要拜，是女人就要做爱，妓女也爱，那国龌龊，那老娘疯癫欺骗，满脸丑态，性病的身材还爱。中国人你真不爱，中国人最博爱。他说那深深爱祖国的华侨只是欺龙的博爱。大陆刚包完一个太太，跑来美国又谈情说爱，自以为自己圣洁勤快，是在虚伪无良又败坏，各个女人都被他玩弄伤害。毛毛也来，网上有资料，共产党一个官员深爱一个太太，更爱其他那150个二奶。嘿，这是二奶当道的时代，共产党的时代。
中国人真博爱。疯癫的嗨，欲望的嗨，你嗨我嗨，老千买花戴。有人笑哈哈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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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孙子兵法，狡诈！你妈骗你爸，把世人当傻瓜。老幼开派对，怎样都是对。手拿拨板糖，口含这个奶嘴。都对，都对。毛主席万岁！万万岁！含着娇奶嘴，梦幻一直追，激情嘴对嘴，龙床一起睡，一起睡。